暴雨，看到没有？狂风暴雨，今天出不去了。万水千山总是情，不要下雨行不行？现在已经足足下了1天的雨了。现在我也不知道那个桥呢被淹了没有。然后又是狂风，又是大雨的台风天气。今天的蜂蜜呢出不去发货了，所以说只能等明天了。火现在我们出去给你们看一下，不然的话你们又说我找借口。好了，我们这就出去。这个风很大的，这个风，你看看这些东西都被吹跑了，这些垃圾袋啊，这些东西，然后这个也被吹了。这个瓦房的话，目前的话就吹了变形了一点。然后出这里呢，还是要小心的，因为这棵树呢的树枝呢已经枯萎的，所以说呢，出去呢还是比较危险的。这个龙眼呢已经被吹成这样子了，龙眼。然后我们再继续出去，你看这些雨伞啊，这些东西都被吹掉了，桶啊这些东西。我车子呢，我嫂子已经开出去了。你看地上这些棍子、这些树枝，都是从上面这一棵树吹掉下来的。所以说，我本来我都不想出来的，这一棵树也被吹翻了，这一棵树。然后再继续向前出去看。洪水呢，它不是很大，洪水不算是很大，但是呢，车呢也是开不过去的。我嫂子呢去娘家了，带着我小侄子他们去娘家那里有点事，然后他车子呢他要开出去的，我呢也没有办法出去发蜂蜜了。只能说呢，就等明天了。你看看这个暴雨，台风暴雨，现在是没有风，它有时候呢，它就刮一阵风。这个雨够不够大？大的都已经冒烟去了，这个雨，我去！这个木瓜叶子都被吹下来了，这个木瓜叶子都被吹断了，然后这个藤蔓呢也被吹了，这个是刮来的，应该都断了。我去，我不能在这里拍了，这里太危险了，又刮风了，刮风了，狗呢也出不去。龙眼也摘了几个回来，不摘的话，到时候被风吹了，全部都掉到地上了。这个龙眼，看看哦，这下多大的雨！这些蜂蜜呢，也全部都在这里，都已经准备好了，但是都无法拿出去发货。听到这个雨声了没有？现在的风是变少了，今天早上的风很大，非常的大。现在算是没什么风了。台风天气就是这样子。还好呢，昨天呢，我去挖了五指毛桃，但是呢，明天还有2个单的五指毛桃也快超时了，我也不知道明天能不能去挖五指毛桃。这个天气真的下太大的雨了。天气预报说呢，这一个星期呢都会有暴雨，我也不知道明天能不能去挖那两单
一次呢，我就挖五指毛桃回来，然后再接单了。我真的不敢先接单再去挖货了，因为现在呢是雨季，是不是？希望大家也能理解。如果我挖回来没有人要的话，我就晒干，就卖干货。这个天气真的实在搞不了了。之前呢，我也有想过挖货回来存着，然后晒干，但是呢，很多人都是吃那个新鲜的，他不吃那个晒干的，那个五指毛桃。所以说呢，我都是先接单，然后再去挖。但是这个雨季没有办法，是不是？只能说也先做一下干货，挖回来。有人要鲜货的话，你们看到我视频就直接买鲜货，不然的话就没有鲜货卖了，是不是？如果到下半年秋天的时候的话，雨季过了，然后就可以先接单，再去挖货了。狂风暴雨天气呢，我家这个猫猫呢，昨天晚上又喜提了6只小白猫，6只都是白色的小奶猫。你看，它在哺乳，就不打扰它了。看看天上的乌云，黑天暗地的，是不是？根本出不去。看看天气预报，暴雨、台风，看看是什么预警？橙色预警。青州市受台风美沙克影响7到9级，北部湾的话10到12级。又开始来了。听到声音了，这个风浪又开始来了，从上面那里听到声音，好像要快来了。现在呢，都3点27分了，是不是？整整下了一天，昨天晚上开始下的了，昨天晚上开始下大雨了，然后它也是一下子停，一下子就很大。你看上面那些桉树那里，这里虽然是风平浪静的，它还没到这里。你看看山顶这里，我们这里呢是四周环绕着山，所以说呢，我们这里是中间凹进去的，就像个锅子一样。我们这个底下四周都是高山围绕着，所以说呢，你们不要看着风平浪静的，其实呢，山顶那里呢，已经吹的，是不是？看看来了没有？你看看这个是什么？一下子很大，又刮跑了。然后我们村委呢有个村民呢反映，电线杆都被吹崩了，你看到没有？这些电线杆都被吹崩了，现在已经反映到村委这里去了，要尽快维修，因为电线杆吹崩了，那是很严重的事情的。哦哟，不行，还是躲在房间里面才安全。你看看外面，狂风肆虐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呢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了，然后实在是发不出蜂蜜啊，希望大家能理解一下啊。好了，现在就接着继续睡觉，不睡觉能干什么呢？是不是？好了，拜拜。